12点钟之前卖到10单，咱们定个小目标，好不好？虽然今天晚上没有人，我要打破这个诅咒，就每次呢星期六天我们直播间没有人的。我看现在卖了2单，我看能不能给他卖到10单，卖到10单，12点钟之前卖不到10单的话，我就而且他这个库存也没多少了，就那么几百单而已啊。好，感谢大家，感谢。咖啡，好喝的，要去给我冲一杯过来。算了，我自己冲吧，在这里现场给大家冲，给大家看一下。我跟你说，平常我们去外面喝的一些咖啡都不一定有这个香。我这个真的，你到后面坐着，在这搞事。从后面坐着当背景。我们自己开烘焙，我们自己之前开烘焙店的时候，我们自己做的那个咖啡呢，都有一点点发酸，而且呢没有他们邮政的这个那么香。邮政的这一个呢，真的很香，就你拿一些水一冲出来，那种感觉就已经呢是能够香到头的那一种，喝进去有一种焦香味，那个焦香味呢就有点像咱们家里面罗彩布嘛那种味道，粉呢都是非常的细腻的啊，然后配料表里面呢就是咖啡豆，没有任何的东西的，它呢就是，能加肯定可以加呀。肯定可以加呀，然后呢，它里面呢是没有任何的添加剂的啊，反正里面就是纯的咖啡豆，看到没有？就是纯的一个咖啡粉，的一个咖啡粉，所以呢，它里面呢是没有带任何的一些乱七八糟的。咱们如果自己喜欢喝一些便宜实惠，就喝这种吧。咖啡呢，它便宜的也有便宜的卖法，贵的呢也有贵的卖法，贵的呢算到几千块，100然后呢，算到呢。一些100几百块钱1斤的都有，你看这个呢是速溶的，加了给你看一下，你刷个礼物我就加给你看一下，牛奶不用錢啊。哎，近來係睡覺啊，等我半夜10點鐘咧，所以近住咪近嚟嚇，有啱先留啲鹽做，咁咪咁就好，多謝大家，多謝。如果你哋大家拍到誤會嘅話呢，就攞滾水，拿開水一沖出來那個味道呢，真的是香噴噴的啊，香噴噴的。哎，給我發嗎？沒有，沒發啊。真的是香噴噴的，這個比我之前烘焙店裡面做的那個好喝很多了。我的感受，我都說吧，之前我做烘焙店，說幹嘛不拿這個去給你們賣呢，對不對？然後我19塊9一包，裡面有30條，我一條的話呢，沖一杯出來，然後我就收你們7、8塊錢，那還有的賺，是不是？開個玩笑啊，好，感謝大家，謝謝。是啊，我跟你說，他有很多店呢，他就是買一些咖啡粉回去，然後呢，他就很便宜的，然後呢，我就做一杯出來，做一杯美式呢就可以收你20巴，給你換個好看一點的杯子，對吧？然後我這裡不是啊，這裡呢是正兒八經的給大家去帶啊，然後呢，它不發酸，偏苦，然後呢很香，喝到嘴巴裡面呢有一股那種烤出來的焦香味。好吧，好，感謝大家。然後今天晚上咱們的目標呢也不高，就看看到12點鐘之前呢能不能賣個10單。現在賣了2單了啊，咱們加個油。好，謝謝，感謝。還有進來咱們呢可以點點讚啊，星期六呢流量呢真的是差到我不想說話了都。好，我決定了以後我星期六呢我決定我星期六呢我就不帶貨了，星期六我休息去。好，感謝大家，謝謝。誰敢休息？口袋沒2塊錢的人。星期六我決定我休息去帶個錘子啊，對吧？都沒有人聊天，都不跟我聊，自己聊。好，感謝看有哪個小伙伴預約了下場的直播啊！屌羅鏡嘅夾出有錢嘅，就東咁嘅有鴨嘅，哎呀，我諗住識撈啲鹽做啊，我就一間雕閒嚟㗎。鏡啊？係雕鏡嗎？就是咩啦？你講係雕鏡嗎？哎，雕還不就不得個？10個人，哎，很正常的，因為。我跟你說，我們直播間之前嘛，一直以來這樣去播呢，它最低的時候呢是跌到幾個人都有，個位數呢都是有的，很正常的這東西，頻繁性的去接待，對不對？你既然做得了這一行，你就要有這麼一個心理準備，知道吧？再加上呢，它周六我的直播間的人數呢是比較差的啊，那是分蓋專門專家當個扮演能前面啊。知道沒有？所以呢，他們這個流量的問題呢，咱們一定要放平心態。有很多小伙伴呢都跟我說想做直播，但是我一般他們做直播的時候，我都會跟他們去說，如果你想做呢，不是說什麼最重要的是你能不能耐得住寂寞。你比如說像今天晚上，對吧？我直播間這裡呢就那麼10來個人，然後呢剛才最低的時候呢跌到6、7個人。
我都还能够在这里坐着去坚持，在那里自言自语去跟大家扯这些乱七八糟的东西。那么你能不能坐得住？你能坐得住的话，你就可以自己去尝试一下，可以自己尝试一下开播去带货。但是往往有很多人呢，他是熬不了的。而且呢，他现在抖音的一个规则也变了，他不是说你坐在这里你去播，他就给你流量。他现在抖音呢是需要你的直播间能够给观众提供一定的内容，他这种呢，他才会推流的比较厉害。所以就是为什么我直播间往往播户外的时候呢，它的一个效果呢就会好很多，播室内的效果呢就会差很多。这就是为什么我之前为什么冷得受不了的还要跑去内蒙的原因，因为在户外它的流量呢它是有一定的内容分加给你们，所以呢去户外播啊它会更好一点。特别是那些户外又好玩的，对吧？又好玩又好看的那种呢，直播间流量一般都不会差。只不过因为我们这种小主播很难去溯源，因为卖的货也不多，要不然的话我跟你说我天天都去给大家溯源得了，对吧？好，感谢。所以像我们这种频播的直播间，只能靠什么？靠咱们视频的内容去跟大家去给自己拉流量啊。所以呢就是这样啊，就比较简单一点。所以呢，他这2年呢，抖音他自己的压力也很大的，因为呢观众他是有一个审美疲劳的，所以呢他要不断的去完善这些内容，让带货的能够出更多的一些优质的一些视频，优质的一些直播间。今年垂直类的直播间的流量会比这种泛品类的更好。垂直类就是什么呢？它直播间你打开，它就是卖那个东西的，就不会再卖别的东西了。这种呢就是垂直了，垂直了它卖的会更好一点。好，感谢。我呢是因为前段时间垂直的做不起来，所以呢就现在就做这一个了，就做一个泛品类的，因为准备过年了，反正呢能带就带一带嘛，对不对？咱们坐着在家里面歇着也是歇着。歇着在家里面闲着也是没有钱的，对不对？咱们就开播10来个人也能卖2单，对吧？你看我在这里跟大家聊天的过程当中，就已经又卖出去了1单，现在卖了3单了。哦，看错了，不是，还是卖了2单啊？好吧，说了那么多呢，咖啡是好喝了啊，然后呢，它也是邮政他们家的咖啡邮政倍数的咖啡，所以大家可以去试一下，很好喝，入口很醇香，带苦味，没有反酸。有些咖啡豆它会反酸。